聽了這句話，殺死了我所有的他們。20歲嘅他們造成了30歲嘅無奈，30歲嘅無奈導致了40歲嘅無為，40歲嘅無為奠定了50歲嘅失敗，50歲嘅失敗造成了一輩子嘅平庸。請不要在該奮鬥嘅年紀選擇了安逸，否則當父母需要你時，除了淚水，你一無所有；當孩子需要你時，除了慚愧，你別無他法。當自己回首過去，除了蹉跎，你空無一物。那麼現在，請珍惜你的時間，加油美斯朗，輕鬆回家，更愛回家。